则大人还没走啊？也是。方才那胡姬的舞蹈真是曼妙。要是我啊，我也不走。那公子齐先生就留在这里吧，我先告辞了。桃花最似曾相识，嫩蕊繁枝半独吟。不笑四月芳菲尽。 偷换红缨，惹人怜啊！可如今我的心里却多了许多许多许多，我们啊，回不去了。哎，我说的是我自己，这闻着酒香。 就全当把美人拥入怀中了吗？告辞。编首诗还真难啊！你们回去吧。诺。玄珠公主。二殿下，没想到相聚山一别，
你叫成为我的皇嫂了？如果你想继续待在皇宫，这便是我们的小秘密，好不好？说什么悄悄话呢？皇兄，恭喜皇兄抱得美人归啊！那个胡姬啊，真是漂亮。怎么，你看着心动，就去叨扰玄珠公主了？这我哪敢呀！我跟玄珠公主说啊，我皇兄啊。 喜欢风雨的，公主太瘦了。然后呢？然后，我还想见一下胡姬的真实面容。想得美。